缅甸南部地区空军指挥部司令、司令官 Sotinlat 将军及2名飞行员在直升机坠毁事故中遇难。仰光8月2日，据空军消息人士透露，仰光地区莫比镇的直升机坠毁事故导致南部地区空军指挥部司令官 Sotinlat 将军及2名飞行员共3人遇难。这架从莫比空军基地起飞的 Eurocopter 直升机今早在前往前线途中坠毁，事故造成 Sotinlat 将军、副驾驶员和1名女飞行员死亡，另有1人受伤。刚起飞就坠毁了。他们是要去前线运送人员的。空军消息人士表示，但并未具体说明前线位置。遇难者 Sotinlat 将军此前刚从马贵空军基地指挥官晋升为南部地区空军指挥部司令官。坠毁的直升机为 Eurocopter 365型，单价900万美元，是多用途直升机。